近来国际局势风起云涌，全球的大佬们动作不断，特别是围绕中国海军的成长崛起，各方反应颇为耐人寻味。本期视频我们就来重点看看近期围绕中国海军的军情要闻。4月20日，辽宁舰率数艘驱逐护卫舰前往西太平洋进行背对背综合攻防对抗演习。南方是由济南舰、长春舰2艘导弹驱逐舰组成，红方以辽宁舰为核心，1艘052D 驱逐舰、1艘052C 驱逐舰和2艘054A 护卫舰组成的航母战斗编队，主要针对在陌生海域舰艇与舰载机的协同，在脱离陆基力量协助的情况下，舰载机的使用、航母舰队综合攻防体系的建立、复杂紧急状态下指挥员的临场应变能力与指挥决策能力等方面进行了训练。本次训练的最大难度是没有预案情况下，所有决策都要依靠现场情况进行应变。除了辽宁舰，国产新航母最近也是新闻不断。4月23日，正值中国人民海军69岁生日之时，国产航母001A 在大连港内进行了小范围的倾斜试验。对于很多期待现场观看航母海试的人来说，这次航母的动作未免太小。其实早在4月20日，辽宁海事局就发布了3条航行警告，而在4月27日又再次发布2条航行警告，均提出了从20日至30日的禁航区域。社会各界认为这是国产航母即将海试的重要标志。就在辽宁号驰骋于西太平洋之时，一位美国权威军事专家却在推特上发出妄言，称美军只需要出动4架 BB 轰炸机，并用携带的96枚拉瑟姆导弹，便能完全摧毁中国航母编队。这种自信到底是不是空穴来风呢？在不久之前，美国对叙利亚的军事打击中，美国使用了一款名为 AGM-158 的新型巡航导弹。AGM-158 所具备的优越隐身性能，避开了叙军的防空雷达，并对目标实施了精确打击。而增程型 AGM-158B 导弹就是该弹的反舰型拉瑟姆导弹。拉瑟姆导弹不仅继承了原型的雷达隐身和红外隐身技术、抗干扰技术等，并将射程从320公里增加至925公里。而其座机 BB 轰炸机也是身手不凡，1.25马赫的最大飞行速度、半隐身设计和12000公里的航程，配合拥有925公里射程、超低空突防攻击、拥有454公斤战斗部的拉瑟姆导弹，可对西太平洋及中国南海区域内的大型水面舰艇构成巨大威胁。一架 BB 轰炸机最多可以携带24枚拉瑟姆导弹，而中国现役的052C、052D 驱逐舰上的海虹旗9防空导弹有效射程为200公里，无法遏制 BB 轰炸机实施防区外饱和打击，并且中国航母编队所配备的346A 相控阵雷达也无法有效发现超低空突防的拉瑟姆导弹。除了 B-52H、818EF、F-35等多种飞机都可以搭载这种导弹，这无疑对中国海军水面舰艇的生存能力提出了新的挑战，所以航母舰载机撑起的外围防空网就成了胜负的关键了。我们收集了美军用该组导弹打击叙利亚大马士革的实战视频，以及该导弹研制单位发布的拉瑟姆导弹打击俄罗斯太平洋舰队的 CG 模拟视频。我们将这2段视频整理放到微信公众号上，关注军务优选微信公众号，回复导弹便可查看。